无论你现在是在人生的哪一个阶段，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，你愿不愿意对神说，主啊，我要将我的学业、婚姻、事业，甚至是侍奉，都愿意再一次交在你的手中，因为唯有在你的旨意当中，我才能有确据的自由。就让我们用英文来唱这首诗歌，Jesus, all for Jesus. Jesus, all for Jesus. All I am and have and ever hope to be. Jesus.Jesus, all for Jesus.